回见吧。小麦粘土，大家好啊，今天要来做科学实验了。这个粘土是儿子的粘土，这个是小麦做成的粘土，然后它会有一个香味。不过这粘土来看，它取一点点，不能取太多，它要玩。它就很像石耳一样，你看，到水中应该不太会化开，所以这个就需要调整一下。就像我们饵料揉捏的太久之后，它就变得很扎实啊，然后很黏。它这是不会黏，但是它很密集，所以可能要调整一下。好啦，所以待会来测试一下这个不同颜色哦，两个。那我会溶，效果非常不明显。取这样子 ，OK。大概揉捏一下，不要捏得太紧了。这样子，再调整就好了。对吧？味道很奇怪的，试试看吧。喂，今天水色正常，就来测试一下我的神奇的饵吧。错在，断掉了，找到大的，今天一直断线嘿，太扯了。我用粘土的啊，这个粘土万岁！吃吃，我目睭在吃粘土。棒棒，哦，够脏了，这个吃点土了。超级小呆呆，啊！你小呆呆也爱你，
泰国里？之前有人问发电机有没有泰国里？对，也有一只哎。怪物鲫鱼啊！安然嘞，哦，这位成精了嘞！这应该是金的吧？哇塞！看那多大！哦，32哦，32、33左右，神奇的鲫鱼，超级，儿子的年头破纪录。超神奇的啦，大条哦。想还是放回你原处吧，回家吧。哦，好大呢。
正直。鱼开始逆流，成群，把水排掉了，上面在工程。啊，今天这个位置没办法再钓了，被人家排水了，还没有钓，对啊，下次有机会再来吧。希望鱼还在。哦，这位，它是什么东西？哦，一点一点，没上没上，太合理了，哈哈。没办法了吧，没辙了吧，哦，不要跑了，快点，哦哟，啊，抓不到，跑太快，真小哦，多有腰虚，还有什么鱼啊？画面超级壮观，这边两个。有的鱼逃不出去，在那边跳。啊，没有看到鲫，这刚刚清起，真的是超级有趣的，太过瘾。因为水门不关的话，这边是回流区，很难钓，所以要再看状况，应该排水一阵子，它就会再关起来。OK， 好，刚刚的位置。